来，一起回头，让我们打开地下现场。你好。你好，主持人。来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是任博文，就是陆雪的上司。哦，你今天为什么站在后边？你为什么不站到这儿说？我觉得你冷静一点了，上台的话可能会产生一些不必要的冲突。主持人应该也看到了他现在这种状态。他的状态似曾相识，很像年轻时候的我们，年少气盛啊，可以理解啊。你还是比较成熟一点，是吧？我想问一下，你是不是跟这个李楠说过你喜欢陆雪？那我今天不怕当着所有人面再告诉他一次，我是喜欢陆雪。陆雪，问一下什么时候喜欢上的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为什么不向陆雪表白？因为我知道她有男朋友，所以我一直到今天为止之前，我从来没告诉过陆雪我喜欢她，更没跟她表白过，也没有追求过她。我怎么了？难道我没有喜欢别人的权利吗？你有什么资格喜欢？她是我的女朋友，她是我的女朋友。哈，但是我想问一下，为什么今天你却在大家面前说出了你喜欢陆雪呢？其实我今天来这儿是想把这事儿讲清楚，而且没有说今天要在这儿跟陆雪表白。不，你已经说了呀，你已经说了呀。对，是她男朋友问我，那我为什么不说？好的，我觉得我坦荡荡啊。那我可以理解你表白了自己内心最真实的感受啊，这也是人之常情。但是你接下来跟陆雪还要在一起工作，但是你今天已经说白了，那你们还怎么在一起工作呢？郭老师是这样，因为我觉得首先我是有喜欢别人的权利的，我这而且而且在我们接触的过程中，我很尊重陆雪，陆雪她也很尊重自己，反而现在是她男朋友不尊重自己，更不尊重陆雪了。我是不相信你。你不相信我什么？还是你觉得我们做什么了？你都跟陆雪说那些话了，我还放心你跟陆雪在一块儿？我今天在这儿我可以保证，我跟陆雪就工作的时候生活中从来没有做过跨越道德的事儿。你还想做什么事儿？你觉得我做什么？你想跟陆雪发生什么？我觉得吧，李楠，你现在这种态度的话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正常讲话，所以希望你先学会尊重别人，好不好？我问一下博文啊，如果他们分手的话，你还会继续追陆雪吗？如果分手的话，我一定会追陆雪。如果他们今天还是选择在一起呢，你会选择祝福吗？我尊重的选择。还有什么话要跟博文说，或者是陆雪要跟博文说？我来说啊。首先，我想对这个李先生说，李楠，我觉得你现在的爱啊，很偏激。我希望你能成熟一点，因为你现在一天给他打十几个电话。我们开会的时候，我看着陆雪电话打进来，我看他想接又不敢接一样，我就知道又是你。他是没错吧？那我不能给他打电话吗？还有，每次陆雪告诉你他在加班，你来公司你是干嘛？接他还是看他到底在干什么？我是她男朋友，我接她都不行啊。还有的，你说一个男人啊，我觉得起码有点度量。你现在的爱啊，我觉得会不会是一种负担？所以我不知道陆雪今天会怎么选择，而且我今天不是来跟你抢她的，我就是告诉你这个事儿是怎么回事，然后告诉陆雪我喜欢她，就这么简单。行，我觉得现在你们什么都多说无益，我觉得我最想听陆雪想跟博文说些什么。任总，我谢谢你的喜欢，但是我现在就可以回答你，我们不可能在一起，我不喜欢你。但是毕竟李楠是我男朋友。我希望你在言语中能够对他尊重一些。工作方面我会慎重考虑给你答复的。
蠢的要死的。我是你现在就马上搂着亲一下，多带劲儿。还就是要亲给他看一下。你都已经跟他说清楚了，你为什么还不愿意跟我在一起？我们俩的事情还没有解决呢。行，没有话跟博文说了吧？可能我有话跟陆雪说。啊，你有说是吧？来来，你继续说，说完了。嗯，就是他最后不管做什么选择，嗯，首先我的观点是我今天会祝福他。好，还有。我希望刚刚你们说工作辞职的事儿能慎重独立的考虑一下，因为陆雪你一步步走到今天的位置，我是看过来你怎么不容易的。还有我可以给你时间，给你放长假，让你好好休息一下。好的，来，谢谢博文。把第二现场关了。其实你完全可以不战而屈人之兵，但是你没有这样去做，因为你太年轻。博文倒是显得很沉稳，败了也不馁，继续祝福，胜了他也不骄啊。你刚才是特别不能理解，你已经赢了，为什么他还对你拒之门外？接下来呢，就让他自己告诉你，好不好？好，站到自己的位置，男女生站这儿，男生站那。接下来是李楠的告白时间。陆雪，我不想把事情弄成现在这样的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是真的爱，我不想失去。你还记得吗？以前我们上下班回到家，我们一起去买菜，一起做饭，休息日的时候我还没起床，你就做好了早饭等我。那种生活很简单，我觉得我一辈子都离不开你。去年圣诞节你送给我一条围巾，当我知道那是你亲手织的围巾的时候，我说跟你在一起真好，我永远都不会放开你。这些你都还记得吗？我记得。我们在一起三年了，我记得你对我的好。你放下了你的工作去照顾我的爸爸，我记得你教我做菜，做我最爱吃的水煮鱼。我记得你把我带到世贸天街，让我抬头看，我一抬头满满的屏幕全是我的名字。我记得，但是现在不一样了，李楠，我觉得你变了，你变得不信任我了，我说什么你都不相信。这段时间我们因为这件事情吵了很多次，我觉得我好累啊，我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了。我会改的，我会像以前一样，只要你辞职了我们可以重新开始。你一定要这样吗？你不知道我最近过的是什么日子，我一个人在家做好了饭等你回来，一句话不说你就上床睡觉，早上起来也看不到你人影，你的眼里现在只有工作，我完全从你眼睛里面看不到我，看不出来你还在乎我。陆雪，我希望你能够相信我，我真的不愿意失去你。好，我辞职。
可是就算我辞职，我也不会跟你在一起了。为什么？是不是他刚刚说的那些话感动了你？是不是？是不是他说的那些话感动了你？你还要跟他在一起？你到现在，你到现在还在这样认为是吗？你把事情弄到这个地步了，你还觉得我跟他会在一起？李楠，我刚刚是不是当着所有的人面？我是不是当着老师的面？我不管，我再说一遍，我不管跟不跟你在一起，我都不会跟他在一起了。你还要这样问我？那你为什么辞职了还不愿意跟我在一起？你知道我每天现在过的是什么生活吗？我害怕，你知道吗？我害怕跟男人说话。我去问路，我都会选择是女人，你知道吗？我在超市跟售货员夹到是男的，我不敢有说有笑，我怕被你看到，我怕你问我跟他什么关系，我真的很怕，你知道吗？我受不了了，我很累了。我们就这样吧。我错了，陆雪。我们就这样吧。陆雪，陆雪，不要离开我，我真的不想失去。你别这样好吗？你现在抱着我，我一点感觉都没有。这样还有一抱给我，你放开我好吗？我今天来，就是想给他最后一次机会。我们不可能在一起，我不喜欢你。是不是他说的那些话感动了你，还要跟他在一起？你到现在，你到现在还在这样认为是吗？我受不了了，我很累了。